可乐，可乐，谁呀？你都不能大点声啊！我不是怕咱弟弟听见了吗？没搁家，打工去了。打工去了。你弄完来下去。今天冷，我给你做个任务来。看着做吧，看你做个啥样的。叫俺个啥个驴叫唤的呢？做好了。大冷的天，你给我送个菠萝呀？这里边有货，好东西。哎，这家伙就是不孬。